反而是这个东西哈、哦，早期的撰写，那在没有 Visual Studio 年代，大家是怎么开始撰写的？其实最早哈、哦，都是从无到有，所以像可能最早第一版，也许我最早写像类似网页或 JQuery Mobile 是从那个 Notepad Plus Plus 开始。那可是大家就会想说，哇，这现在太不方便了吧？你用 Notepad Plus 把它写的话，当然就会遇到很多的问题。所以后面哦，当然 Adobe 哦也蛮聪明的，他就把那个这个 Cordova 这个函式库啊，再包一层叫 PhoneGap， 然后呢把它包在那个 Dreamweaver 里面。那 Dreamweaver 哈、哦，其实这个现在 Dreamweaver 它没有单独安装的软体了。你如果要用它的软体，它变成说每个月授权。而且授权费还蛮高的哈、哦，而且是每个月你会不会就选一年付多少钱，而且付的金额其实还蛮大的，啊，那我这边是有一个版本哈、哦，它是比较可以没有这个问题，啊，上面有三个字哈、哦，不过这个可能有智慧财产权的问题，啊，那就不宜太高调 ，OK 哈、哦，那其实这个当然我觉得啦，在 Visual Studio 跟这个软体之间哈、哦，其实你可以。两边各截长补短，因为像那个 Dreamweaver， 我觉得它在设计网页的画面上面，它本身就是强项。那 Visual Studio 它的弱项，所以你可以也许像有些前置作业，我会干脆先在 Dreamweaver 里面先做好。但是程式开发刚好颠倒，程式撰写上面哦，哎 Dreamweaver 又是弱项，哎它没有办法像那个 Visual 点下去哦，属性跟方法就跳出来了。哦、但是它会提示的、啊、是没错，颜色会变，但是就是开发、哦、打程式你总不可能把所有属性跟方法都背起来吧，但是 Visual Studio 就全项强项，它自动怎么样，它会显示出你的属性跟方法让你用挑的，然后除错的时候呢，诶 Visual Studio 又是强项，你还可以设定中断点停下来程式看看有没有 bug 继续撰写，所以你要写很复杂的程式、哦、当然比较建议用 Visual Studio，那你说没有一个完美的环境啊？哦，除非说，微软把 Adobe 给吃下来吧，是不是？然后把 Dreamweaver 再包在 Visual Studio 里面嘛，这个可能性应该是不大哦。所以呢，与其你期待两家大公司合并，倒不如你干脆自己懂得善用工具吧。OK， 所以这些都是必要的工具。所以开发一个专案哦。通常不太可能只有一种一招就全部搞定了，可能你还是要会一些其他的方法去解决，你有很多的，所以一般都会有很多备案、哦、OK， 所以待会啊，也许啊，你可以试试看、啊、把这个，那当然前面的简单的比如说像切换画面这些啦、哦、其实我觉得有时候倒不如你干脆在 Dreamweaver 做好写好之后再贴到 Visual Studio， 就我觉得这部分Dreamweaver 会比较简单很多，但是 Visual Studio 就很麻烦、哦、OK， 那这个软体其实根本不需要安装啦，它的好处就是你把它下载下来，因为你等一下可以试试看啦，档案不大，那下载下来之后、哦、把它解压缩之后直接把它执行起来、哦、其实它执行的方法很简单嘛，直接打开来 Dreamweaver、哦、直接这边点两下那、啊、就开起来了OK 哈，那当然我们就有现成的环境。如果说我要开发像那个，就是 JQuery Mobile 的话，就可以马上上工了。好、哦，那这两个可以互相搭配。所以这边的话，我是把它放在云端上面啊、哦。那待会如果有时间的话，自己可以再去下载。那其他的话还有包含就是我们上课练习档，我会放这个资料夹。那未来的相关的，比如说我做完的画面哈、哦，我会把它放云端白板。啊、另外还有一些云端的讲义，看一下讲义哈、哦，哎，讲义里面包含就是 Dreamweaver 部分跟那个PhoneGap 部分，那里面应该我看应该蛮完整的吧？我看第一章，啊、哦，这个当然有兴趣自己先稍微看过哈、哦，这边有讲到有关就是说那个开发的相关领域哈、哦，这个提供给各位参考。那跨平台的这个部分的话哈、哦，我也把那个。就是陈慧安那一本、哦、里面有讲到的相关理论放在这边，那给各位参考了，里面当然前面几章都是一些概论式的、哦、比如说像什么 mobile， 其实网页设计早期就有了，
只是说那个加一个 mobile 这个部分，就是行动装置，好，怎么把它加进来，所以变成有点是两个本来不搭嘎的东西要把它混在一起，而且要混得非常好，这是不太容易的事情。那可能就有同学会问说，老师，那网页设计干脆就直接用就好了，为什么还要变成前面加一个 mobile？ 道理很简单，以前的网页像我们现在看到这个画面，如果你整个把它搬到手机里面的话会怎么样？字太小了吧。对啊，你看这么大跟这么小，所以这个 mobile 主要解决就是说我如何快速的可以把一个这个画面很快的怎么样把它变成在手机很适合的一种显示方式，包含就是它的宽跟高要调一下。第二个就是说上面的按钮啦，尤其是这样的图示有没有，因为我们现在用滑鼠嘛，这边可以点得到，可是如果说你用手啊，你点点看这么大的画面都不好点了，更何况在手机里面。所以它用什么方式可以更简单的让那个行动装置更方便去做一些那个控制，所以这里面有相关的。那当然因为这里面讲的太多了，所以包含就是比较几个，第一章当然它里面像那本书里面第一个就提到，就是有关 mobile 应用程式有哪一些，那所谓跨平台的又有哪一些，不过一般，像那个其他开发方式都没有跨平台，那这个方式是有跨平台，可是跨平台你必须要付出一些代价，那里面有哪一些可能你需要学习的，比如说网页相关的技术他有提到，那网页相关技术它里面包山包海，里面很多，所以，其实会有一些所谓的框架，就 framework 还有函式库，它这个东西的话可以帮助你，已经帮你整理好了，你只要懂得呼叫它，甚至设定它，你需要看到的画面就产生了，会让你在开发上面变简单，主要是这些东西。所以这个是第一章部分，有兴趣我想后面蛮多了，这个我想我们就没有那么多时间可以让各位，自己再会看一下。那里面可能顶多是比较知道，就是我们现在开发的方式跟所谓的原生的方式有哪些不一样。那实际上，我们如果用 Java 跟 ObjectC 开的都是所谓的原生的，那它比较好处就是说，比较第一个当然效能上面绝对会跑得比较快，因为基本上我们 JQ Mobile 实际上什么是把它包在一个原生的程式里面的一个网页，简单讲就是这样。而这个网页呢是已经帮你调整好大小适合在这个手机里面看的一个网页，不过它基本上还是网页啦，只是背后装一个壳而已，这个壳就原生的，那但是里面有很多技术啦，我当然就不花时间去解释这些。那其实最重要就是说它让你方便可以把一些网页的技术，直接把它纳进来，所以有兴趣的同学啦，相关的东西可以看书本里面，或者是这个我们云端上面的相关的讲义里面的说明，那前面几章大概就是相关的叙述。那第二章的话你可能就是需要了解什么叫 HTML5 跟 CSS3，这些都是基本的啦，我想这很多啦，我想这个也有我刚好提到，包含就是说HTML5 里面的页面结构它里面需要哪一些标签，还有文字排版啦，怎么放图啦，怎么放表格啦，放标签等等的，还有就是 CS3 ，这些我想都是比较基本的一些概念啦，所以这个我想可能要细讲的话也会需要花蛮多时间的，所以这个也想请各位，可以再稍微去把那本书里面或者是讲义里面稍微看一下，第二章。那第三章的部分的话，里面呢比较重要就是讲到有关 JavaScript 的相关的一些介绍。那当然，JavaScript 实际上，跟 Java 当然也有一定的关系，它后面加一个 script 基本上，就是把 Java 做一些简化，让它可以在网页上比较方便运行，所以基本上它还是由 Java 所衍生出来的，同样它一样会有一些所谓的变数跟运算值，还有所谓的条件，比如说条件 if 啦，或者是这个它叫 switch case，然后回圈的话呢同样有 for 回圈，同样有那个 do loop 回圈，那等等的相关的东西，
但是早期哈、哦、JavaScript 并没有，虽然有人使用了，但是使用起来哈、哦、其实非常的不好用。后来哈、哦，就有一个年轻人，这个年轻人还蛮妙的哈、哦，就是我后面要讲的啊，这个年轻人哦，就这个叫这个什么 John Racing 哦，这个他在几岁的时候？他在22岁的时候哦，他就做了一个什么 jQuery。这个 jQuery 哦，实际上哦，简单讲起来，本来 JavaScript 其实非常不好用，而且要写程式的话，可能要写很多才能产生要看到的结果。那这个年轻人22岁而已哦，他就做了一个什么，把 JavaScript 做成一个函式库。那这个函式库就是很方便，让一般的前端工程师哦，方便就呼叫。那呼叫之后可以达到你要的效果，比如说以前要做一个那个什么，一个，比如说像一个 menu 好了，一个清单。那以往要用 JavaScript 来做，哇，那做很多事情，那就帮你把它包起来，你只要呼叫之后，你的那个 menu 就马上可以看到，而且做得非常的顺哈、哦。那当然，这个东西用在网页上用得非常普遍。那在隔了十年之后，对吧？他32岁了，又把那个 jQuery 把它再加一个叫 jQuery Mobile， 除了可以在网页上面秀得很顺之外，它也可以在什么，在那个手机上也可以秀得很顺，这个秀得很顺，所以这部分的话，你会发现在年间22岁，现在30几岁，198，目前在32岁，其实就已经把这样的函数给做出来了。所以其实我觉得只要用有心去做，其实都可以做出还蛮多的。那再来的话，我们再简单介绍一下有关那个 PhoneGap 了。我刚一直强调了，有一个名称叫 Cordova， 又有一个名称叫 PhoneGap， 又有一个名称叫 jQuery Mobile， 那之间是什么关联性？其实这个东西基本上主要本来是 Cordova， 它原来是一个函式库，也是从这个 jQuery Mobile 衍生出来的。那因为 Adobe 这家公司它很聪明，它知道说这个是未来一个发展趋势，因为未来要撰写 App 因为有没有更简单的方法，那它就是想说这个东西呢可以值得投入，于是就把这家PhoneGap 公司给买下来，现在直接就把它包在那个 Dreamweaver 里面，就我刚刚跟各位讲的这部分。那我想待会也许我们实际上干脆先从那个PhoneGap 这个部分，就是有关怎么样快速的产生多页面的哈。那这个多页面呢，怎么样产生之后呢，能够再转移到那个这个 Visual Studio？ 所以请各位也许先试试看其实这边有相关的说明。包含就是它其实跨平台真的可以在上面跑，没有问题。好 ，OK， 大概是这一些。那待会请各位先做一件事好了，就是先试试看在那个我们云端上面记得我刚刚讲的这个云端的网址，这个网址goo.gl 这个 gqb4ej 这个网址那我们先来练习一下，就是说请各位还是先帮我下载一个这个好了 ,Dreamweaver 这个好了。我们先从比较简单的开始，然后慢慢延伸出去，也许前端也许可以先用这个帮我们先包一下。再来就是丢到 Visual Studio， 两者其实可以互相参用齁。那做出来的结果也许就是像云端白板里面，我们之前有一些练习题吧齁。比如说像做出类似像这样。123上面有个图，那下面有个 list view， 类似这边可以有个下一页，这边有个 back， 类似像这样的，或者是说像什么绿岛一些资讯也可以清单，这边也有个这个叫 navbar， OK 可以把它做出类似，这个可以回首页，可以下一页，这个 navbar， 类似像这样的一个东西，那请各位先把那个软体先下载，把它解压缩，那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